的发球，凤凰队友在开到这个球直接被拦截，拉开之后出手，沈佑哲哇，这个超截加上上篮，预测到对方的传球，跳在空中把这个超到，这身体的延展性，跟他的弹跳能力这就发挥出第一个超截，而且直接在空中把球就直接抓下来了。Racing，球要直接给到前面那边拦截下来，哇，糟糕了，哎，这边结果好像蒋玉安的这个防守形成干扰。反而是 Quincy Davis 获得灌篮机会。啊，这个进攻节奏放慢一点。哇！哦，看到那个精彩火锅 ，Cal Barrett 封堵下来。阿威，队友被改火锅，再把球给救回来，一个成功防守。哇，今天。阿巴尔已经扫对手两记火锅，五秒钟，这个球有点危险。这球再抄回来，再抄回来，又是24秒的进攻机会。Q 要直接上去了，双手灌进。关键在争温点，这个球抄球预判的非常顺的。外围投进了三分球，哇！这也是高难度的一球啊，就感觉也已经没有看篮筐了，是往空中甩了。是，就是他们不怕身体上面的接触，掉到空中，哇！来了一个阿里尤，哇！这一球给球跟单手暴扣的一个弹跳高度是非常惊人的，这真的是很有爆发力的一次阿里尤。三分线外在胡林出手，这次轻了。接要扣，迈尔斯球被鲁振武给直接盖下来，哇！刚刚第一时间南国的火锅打得扎扎实实的，